那么我们在吉他上同样的有2种演奏方式，一个是扫弦，如果是我用吉他来扫这首歌，那么我这个扫弦跟钢琴的注释是很像的，因为它也是同时间弹下去几个和弦音，是吧？无论是住在美丽的高山，或是躺卧在阴暗的幽谷。那么分解同样的，吉他也是可以的，是吧？无论是住在美丽的高山，或是躺卧在阴暗的幽谷。那其实这个就是吉他的分解。